台湾悲剧。今年是美国在台协会 AIT 成立40周年的日子，绝亲们举台欢庆了一整年，高调地大赛美台间的坚定情谊。哇，40年的坚定情谊，这是红宝石婚吗？那么 AIT 就是美台之间爱情的结晶哦。但是当然不是公然搜寻的这样简单，你知道在 AIT 成立之前41年前的今天发生了什么事吗？就让我们一起来回顾美台间刻骨铭心却刻意淡忘的那一夜吧。1978年12月15日，傍晚来了一则电报，打破了台北美国大使馆的宁静。美国大使安克志接到了来自国务院的机密电报：我们即将与北京政府建交，在这一时间的迁徙，切勿泄露任何消息，尤其要对蒋经国保密。中美建交公报发布前的最后2小时再告知他就行了。真是重视台湾当局啊！时间来到凌晨2:15，安克志直奔蒋经国住的青海官邸，距离美国发表声明只剩7小时45分钟。安克志吵醒还在美梦中沉睡的蒋经国，并宣读了美国做出的断交及终止协防条约的决定。这一夜的青海官邸不再平静，一场毫无预警的紧急会议，争分夺秒、心惊胆战地召开了。最怕空气突然安静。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，最怕回忆。很快地，上午10点，蒋经国看完美国总统的电视讲话，立即发布了史上最最最强硬的声明，怒批美国这项决定严重损害中华民国政府及人民的权益，还语带威胁说，由此引起之一切后果，均应由美国政府负完全责任。哇哦 ，Mr. 小蒋这回可真是气得直跳脚，但忘记了美国历来一贯始乱终弃的劣根性吗？让我们再把时间轴往前推一推，一起瞧瞧当年与美国的那段爱恨纠葛，真相到底是什么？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1941年，珍珠港事变的第二天，美国正式向日本宣战，投入太平洋战争，并决定在东亚成立中国战区，让蒋介石出任这里的盟军最高统帅。紧接着，罗斯福在华盛顿召开阿卡迪亚会议，提议我们与美国、英国、苏联并列为世界四大国，为了共同对日作战。美国、英国与当时代表全中国的中华民国政府，在1943年12月发表了开罗宣言，宣布要使日本所窃取于中国之领土，比如东北四省、台湾、澎湖群岛，都归还中华民国。1945年7月，更共同签署波茨坦公告，再次重申开罗宣言的条件，必将实施。8月15日，日本天皇宣布接受波茨坦公告，无条件投降。二战结束之后，美国立即调派了大批的飞机、船舰以及10余万的美军，大力扶植蒋介石作为他全球战略的伙伴。没想到，巨额的美元能扶不起 Mr. 老蒋这个阿斗。现实考量下，美国决定牵起天皇的手，重新武装日本。这真是180度的大转变啊！敌人成了朋友，老公牵了别人的手，阿斗进了笨斗。美国不仅在亚洲最重要的盟友，从 Mr. 蒋变成了日本。更背弃了让我们收复失土的承诺。1949年，美国安全委员会的第一份对台政策报告，赤裸裸地提出要使台湾从中国大陆脱离。当时我美国可不愿承担任何公开的责任哦。1950年，美国驻日占领军总司令麦克阿瑟更是两度提出，台湾是美国在西太平洋的一艘不成立航空母舰，应予占领。接着6月25日，韩战爆发，美国趁机实现分裂中国的阴谋，很快就派出了第7舰队，让回归中国没多久的台湾再度被分割出来，并强调台湾未来定位的决定来日方长，日后再说吧。 Mr. 老蒋看着台湾海峡的第7舰队继续做着美国力挺台湾反攻大陆的美梦。1959年，美国国会委托康龙智库做的康龙报告，我们是时候调整对华策略了，应该放弃支持台湾作为中国在联合国合法代表的努力，不应该轻易让中国大陆和台湾实现统一，必要时就支持台湾独立，使中国分裂的状况固定下来。至此，美国打着两手抓的如意算盘，推行中国在联合国的双重代表权，让两岸政府在联合国都各有一个代表主权国家的合法旗帜，也就是想具体实践两个中国。然而，北京却硬气表示绝不上两个中国的贼船，不进联合国照样能生存和发展。好吧，那只好换个方法来分裂中国了。1971年7月15日下午6:40。
美国国务卿来电，20分钟内尼克森总统就会宣布1972年要访问北京，但是我们美国绝不会背起右膀，而且会信守宪法条约。这话你也信？3个月后，联合国第2758号决议正式通过，决议立即把蒋介石的代表从非法占据的席位上驱逐出去，中国在联合国的合法代表权从此由台北转移至北京。密斯特老蒋想着美国承诺的绝不会背弃友邦，也就放心地继续做着美梦。直到那一夜，被美国再度始乱终弃，密斯特小蒋睡意全消，对美国大使安克志大声抗议：如此重大决定，竟然在7小时前才通知，根本就是一大误。这才终于大梦初醒。至此，美国在台协会 AIT 取代了原先的美国驻台北大使馆，台湾关系法则成了规范美台间非正式、非官方关系的替代品。原来，绝亲们欢庆一整年的 AIT 红宝石婚，正是美国对台湾当局始乱终弃的分手纪念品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，你可以找到更好的。